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首先，这条是德克萨斯州繁忙的油田与重要的出口枢纽之间的原油管道接近满负荷，威胁到美国石油出口，而世界却迫切需要更多石油。接下来，达美航空公司聘请律师事务所，将就本月初导致全球范围航班中断的网络故障向微软和 CrowdStrike 索赔。接下来，谷歌新广告展示其人工智能 AI 可为儿童代写粉丝信，引发争议。批评者认为这扼杀了儿童的创造力和真实表达。谷歌回应称 ，AI 旨在增强而非取代人类创造力，其广告只是展示了 AI 作为写作起点或灵感来源的作用。让我们关注亚洲股市因等待主要央行决策、关键经济数据和市值近10万亿美元的4家美国大型公司的财报而准备低开。接下来这条，经济学家指责美国财政部操纵债券市场以降低利率。财政部通过调整债券拍卖的时间、规模和期限来影响利率，这被视为在篡夺美联储的核心职能。下面这条，油价徘徊在7周低点附近，因对需求的担忧加剧，尤其是在最大进口国中国。石油输出国组织加减产和美国借贷成本预期下降支撑了今年的原油价格。下一条，日元对美元保持窄幅波动。因交易员等待日本央行和美联储本周利率决议 ，BOJ 将宣布量化紧缩计划，但市场预计美联储本周将维持利率不变，但将在9月会议上开始降息。接下来，知名做空者安德鲁·莱福特对美国对其提出的欺诈指控表示不认罪，为其策略的备受瞩目法律斗争拉开序幕。让我们关注国际油价接近7周低点。因需求前景疲软影响大宗商品，而债券、汇市和股市在每日央行会议和多家主要企业财报出炉前谨慎交易。接下来，乐天集团因其合并金融科技业务的计划延迟而导致股价暴跌至 6.7%， 为5月份以来最大盘中跌幅。由于监管问题和对乐天银行少数股东利益的考虑，该计划的实施将推迟至明年1月，而不是今年10月。下面这条，尽管人工智能股票近期抛售，但亚洲对冲基金仍对科技公司充满信心。Fenghe Fund Management Pte 的基金上涨了 11.3%， Cloud Alpha Capital Management 的 Singularity Tech Fund 上涨了 28%。 尽管存在波动，科技股仍被视为具有价值。让我们关注日本银行将详细制定减少大规模购债计划，并讨论下一次加息的时机，以稳步取消持续10年的庞大货币刺激措施。下面这条，油价下跌，对需求的担忧广泛影响商品。亚洲股市和欧洲股票期货走低。美国、日本和英国即将举行关键央行会议。接下来，丰田6月全球产量大跌 12.9%， 连续第5个月下滑。在家乡遭遇认证丑闻，在中国面对激烈的价格战，全球销量下降 5.1%。 最后为您播报的是，意大利西西里岛遭遇严重干旱，但为吸引游客，景区和酒店却仍在大量用水。当地居民已习惯长期缺水，但气候变化加剧了干旱。虽然景区和酒店用水充足，但当地居民只能按周配给用水，导致生活受影响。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我们6小时后见。